帮我把手机拿上，我先走了，拿手机。啊。当把闺蜜的手机换成遥控器。我把手机给你。行，放进去了。我给你拿点吧。不行，你拿我这些干嘛？我拿去卖钱。叔叔，我今天赚钱了，赚了2.5块。因为心情大好，所以决定请我吃饭。我手机呢？快把手机！哎呀，我给你。手机呢？我刚才不跟你说没带手机吗？叔叔，我拿这个还有2.5块，给你抵那个饭钱，行不行？行，拿了。真的吗？真的。看你们俩的面子。